你这个财务总监在这儿盯着我，你让我怎么玩啊？年初公司有一笔2000万的资金被挪用，汇往美国，这事你知道吗？挪用资金如果被股东告发，就是经济犯罪。等我过段时间有钱了还上不就完了吗？不用大惊小怪。他年度不还，依照税法将被按股息红利征收个人所得税。财税2003-158号，有雇你恶补一下。他这么跟你说话，也太嚣张了吧？我觉得他挺酷啊。没心没肺，